在进入了景区自驾的这条路线。刚才在门口验了个票就过来了，开着车，显示是限速20，说是单行线。哎，20解除了，有可能会有景点，然后停车参观，等到了景点再拍。看上左边那个铁道了吗？那个就是小火车行进的路线。也不知道这个小火车路线跟自驾的路线会不会重合，到时候看看吧，看什么情况，然后再给大家做攻略。这条道全程单行，走什么速度就看你自己了。我们是8月初游玩的这个莫尔道嘎森林公园景区。现在的这条园区的自驾线路，两旁的树全都是绿色。现在是8月初，还没有到秋天，没有那种秋季树木颜色变化那种炫目多彩的那种效果。现在看就是绿油油一片。这条道开到现在，我们是平均30、35公里的速度，行驶了大概10分钟左右。除了道边的拓出来的道路宽一点的停车区以外，还没有见到景区。这给我一个什么感觉呢？就是这条道哈，单行，非常的适合驾照刚下来的朋友过来练手。开了大概10多分钟，终于遇到了一个景区。停这儿看一眼，叫红豆坡。自驾路线的第一个景点有2个景区，一个叫杜香林，一个叫红豆坡。我们先去这个杜香林进去看一眼，到大兴安岭就是来看树，近距离的接触大森林。我们从一望无际的大草原，现在来到了一望无际的大森林。现在我们看到的都是松树，蚊虫很少。是不是松树不生虫子在森林界已经成了一个不成文的规定，一个潜规则？反正感觉挺好。劈叉了。这边是小河，这是观景台，这有一个很奇特的装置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让人夏天摸一摸，凉不凉吗？哎呀呀，挺凉挺凉。慢，老凉了，老凉了，全是老凉了。这底下老凉了，这底下有趣。谁说没有蚊子啊？咬上了？这大蚊子吗？感觉到了都。哎呦我去！快走 ！AB 型血的人就招蚊子。我还喷了那个驱蚊胺的那种驱蚊的液体，不好使。我特别讨厌蚊子，我对蚊子都有不共戴天之仇。出来这20多天，再加上夏天，我被蚊子咬的。这些包加起来可能都比我从出生到现在咬的都多，现在几乎已经感觉到免疫了，满腿大包。第一个景点，一圈700-800米，快走到头了。看了看河水下面的是井啊还是啥呀？被蚊子咬了个包。我们管这个东西叫天牛，我不知道你们叫什么玩意儿。杜香林走完，再走下这红豆坡，看能不能被蚊子咬。红豆坡是走上坡，但也差不多。树还是一样的树。这条小木栈道就十分的小巧，也就过2个3个人吧，跟那边都不太一样。这大树根可能热，出来凉快凉快。出来了，转了一圈，大概200-300米的样子，没有楼梯，全程木栈道。这个杜香林和红豆坡这2个景点算是走完了，是属于那种木栈道，进到大松树林深处，没有什么那种一看就哇哦哇哦就好漂亮那种
但是能接触到原始的大兴安岭森林深处，空气也是十分的好，突出就是个原始。但是现在我们季节不对，全是绿的，有可能初秋或者深秋过来，等这个林子变颜色了，这里面会让你惊艳到。红豆坡走完了，下一个是鹿道，我们现在开始往那儿去。开了不到5分钟，到了第2个景点鹿道，上去看看如何。可是挺陡，上来就这样。这小道应该不是让人走的吧？完了，这都给拦上了。这就是下去的台阶。这个景点啥意思呢？就是路得上个山，完了下个山，我们走下的路走的道呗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还是鹿道？往那边看山还是挺好的。还是那句话，秋天林子变颜色了，可能会很壮观。雷击木在大兴安岭的密林深处有一种会辟邪、能镇压又镇宅的木头，这就是被广大山民广泛传颂并美誉为兴安耶稣的雷击木，就是它被雷劈了以后的树木可以辟邪。这波解释我给满分。鹿道逛完了，上去一圈，搁那边下来，下来以后看一个这边的雷击木，这就是个景点儿。一个景点儿，接着走。这个奇形怪状的树是美化天线基站的一种，放这里面让人感觉是树，就不会对有没有信号产生膈应。过了鹿道以后，这个路就开始变成这种盘山小路了，有的时候有很多的急弯。这个自驾的时候要小心一些。又开了没有5分钟，一段盘山小路就到达了一木九岭。得爬呀，一木九岭，爬上来，爬到顶，有这么个观景台，没几步啊，走几步就上来。观景台登上去看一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好像是9，明暗变化应该是9，镜头里可能看不太出来。后面就是一木九岭，这个景区我看出来一个非常重要的特点，就是原生态。这景是一点人造痕迹都没有，全是原来有啥就有啥。人造的只不过是给你看景的平台、木栈道这些。这一木九岭就算看完了，就这样了。那边还有个什么猎人之路，再去搂一眼。这个是猎人之路，猎人之路换树了，不光有松树了，还开始有白桦树，也是木栈道森林里面行走。这路还挺深呢，一直是下坡呢，还在往下走。这是要走到山底下，这是。真的是在往谷底走，也不知道一会儿上来会走什么样的路，全是下坡。但是该咋是咋的哈，这个莫尔道嘎森林公园、大兴安岭这种森林，松树、白桦树，这里的蚊子比那个额尔古纳湿地公园要少很多。到现在就咬了1个包。我妈困了，在车上睡觉呢。这个猎人之路只有我跟我爸在走，多亏是只有我俩在走，不然这条路我妈走得老费劲了，全是下坡。这有一棵倒了的树，应该是树先倒，然后做的布栈道。你看这个树都贯穿过去了，下坡应该也快到底了。听到了河水的声音。你看这棵树，还做了个拱门，还得钻过去。
完，开始上楼的楼梯了。之前的那些下坡哈，全都给你找不回来，你瞅着吧，爬吧。刚才有多轻松，现在就有多劳累。这可真是纯有氧运动，老有氧了。刚才我跟我爸还说呢，我说搁这个大森林里面爬楼梯，比搁城市里面强，因为这地方氧含量高。你爬的时候大喘气，这氧能攻上你，身体也就没有那么的不适，还是能挺住的。旅游嘛，就得卖点力气。看着白色的摄像头了，理论上应该是快了，还行，也没有那么远。登上来以后，这个出口离进口还比较远，还得走一段路。刚才我跟我爹走错了方向，他那块是个弯弯，感觉上是往前走，但实际上是往回走。现在我们又挑头往回走。多亏看了一眼地图啊，不然就不知道走到哪儿去了。这块儿就是猎人之路的出口，也没有个提示。正常来讲，返回猎人之路一目九脸是往这个方向，它给人的感觉就好像是要往后走。我们就是这么走错了，建议这块放个提示吧。我就总感觉那个猎人之路下了那么多的坡，不应该爬那么一点儿。现在知道为啥了。我们现在走的这个返回的道路，就是一个微微的小上坡，这个就省去了很多的体力。前提是你出来的时候需要走对路。这前面的这个森林的大墙。其实是个山哈，就像一堵墙一样挡在你前面，看着就很壮观，肃然起敬。又一个美化天线基站。走了一大圈，终于快到地方了。猎人之路，这一大圈走完了。这个猎人之路哈，怎么走呢？从这个口下去，就是这儿，啪啪啪啪啪一顿下楼，完了到这儿以后上楼，然后顺着那个道走回来，挺远，感觉得有个3-4公里。这个猎人之路，我跟我爹我俩走了可能1个多小时，但是是我现在感觉最有意思的一个地方。走进大兴安岭森林深处，呼吸一下大自然的氧气，挺有意思，有趣。前面有2个鸟给我们引路呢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着啊？